说，3月7号起，沈阳市推出的新生儿一件事全程网办正式上线。新生儿一件事是指新生儿出生后需要办理出生医学证明、新生儿落户登记、新生儿医疗保险参保登记、新生儿社会保障卡申领四项业务。提醒市民申请办理时注意看好几个受理条件，包括新生儿为婚生子女且已确定姓名，父母双方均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居民，至少一人为本市户籍居民，父母双方民族一致。特别提醒，新生儿一件事需母亲本人申请办理。另外，在填写表单时，新生儿籍贯要与父亲籍贯保持一致。说，昨天国家残奥委会和冬奥组委会联合举行北京冬残奥会例行新闻发布会，会上透露，冰立方冰水转化的冰壶场地今年至少会维持到5月中下旬，接近6月初。这个期间会向公众开放冰壶体验和旅游参观，南广场的群众冰场也会在5月初向全体市民开放，而且会持续运行。说，3月4号，沈阳市发布2022年以只提交一次材料改革为引领实施高标准营商环境行动方案。方案提出，2022年年底前申请材料总数压减60%，80%申请材料实现只提交一次，将企业营业执照、居民身份证明、不动产登记证明等200项申请材料纳入共享材料清单。年底前推动公积金提取、就业创业证等85项事项零材料申报，实现只提交一次。说，长江流域渔业资源曾急剧衰退，多种鱼类难觅踪迹，引来多方重视。2020年6月，公安部开展以打击涉渔犯罪为主的打击长江流域非法捕捞犯罪专项行动及长江禁渔行动，为期3年。2021年，长江流域非法捕捞越军刑事发案数400余起，较2020年下降近40%。长江流域非法捕捞犯罪形势发生明显变化。